床起床起床，再不起床我就拔刀了。谁啊？我可不可以用一个拥抱换你？你让我有心跳，哎呦，我有什么办法也叫你。最近事儿太多了。早上好啊，我去了啊，拜拜。你的眼睛在笑，我望着特别困，吃完早餐之后再睡一会儿。就我出去转悠转悠，刚好也换换脑子。好好学习，哎呦，我有那时间，不知道都挣多少钱了。哎呦，今天天气不错呀。啊，早上好啊。粥还是温的，你先把粥喝了。我们还要走很长的时间，千万不要把我甩在你身后边。哥，什么？这是谁说？行，那我马上过去，我马上过去。警察叔叔，这六月都要飘雪花了呀！警察先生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哟，放出来了啊！吃耍废了，三天不打你就上房揭瓦了是吧？我真的不知道那个鬼妖怪是怎么跑到我身上来的，赤裸裸的栽赃嫁祸呀！不是你傻呀？算了。不饿，你能让我吃点东西再打吗？回来了。很高兴遇见你们。你不属于这里，对不起。就算只有一线的希望，我也希望我可以留下来。你不在这，你到底是谁？我早就应该从你的伤口当中出生，直到我遇见了你，我才知道我应该怎么去生活。我的确是该生活。如果我死了，你会难过吗？